3站台开往文化公园方向的列車即將到站，3站台開往文化公園方向嘅列車即將到站。The train bound for Cultural Park is approaching at platform 3. 广州地铁提醒您，为配合疫情防控工作，搭乘地铁过程中，请您全程佩戴口罩，不要摘下。感謝您的理解和支持。廣州地鐵提醒你，為配合疫情防控工作，搭乘地鐵過程中，請你全程佩戴口罩，唔好除低。感謝你嘅理解同支持。列車終點站為文化公園，本次列車終點站為文化公園。The destination of this train is Cultural Park. 下一站琶洲，下一站琶洲。The next station is 琶洲。去往琶洲塔、广交会展馆 B 区、C 区、保利世界贸易中心的乘客，请准备。To Zone B or Zone C of the Canton Fair Complex, please get ready for your arrival. 列车即将到达琶洲站。本次列車終點站為文化公園。本次列車終點站為文化公園。The destination of this train is Cultural Park. 下一站新港東，下一站新港東。The next station is 新港東。去往廣交會展館 A 區的乘客，請準備。To Zone A of the Canton Fair Complex, please get ready for your arrival. 列车即将到达新港东站。本次列車終點站為文化公園，本次列車終點站為文化公園。The destination of this train is Cultural Park. 下一站摩碟沙，下一站摩碟沙。The next station is 摩碟沙。去往市农科所、廣州地鐵新線建設與籌備中心、廣州和睦家醫院、眼管家眼科手術中心的乘客，請準備。列車即將到達摩碟沙站。本次列車終點站為文化公園，本次列車終點站為文化公園。The destination of this train is Cultural Park. 下一站赤崗，下一站赤崗。The next station is 赤崗。去往廣東省第2人民醫院的乘客，請準備。請從列車前進方向的左門下車，請從列車前進方向嘅左門落車。Please exit the train to the left. 本次列車終點站為文化公園，本次列車終點站為文化公園。The destination of this train is Cultural Park. 下一站客村，可換乘3號線。下一站客村，可換乘3號線。The next station is Kutsun. The interchange with Line 3. 去往中國電子科技集團公司第7研究所、自然資源部南海局、珠江電影集團新光城、廣東第2師範學院、麗影廣場的乘客，請準備。列車即將到達客村站。本次列車終點站為文化公園，本次列車終點站為文化公園。The destination of this train is Cultural Park. 請上車的乘客往車廂中部走。下一站鷺江，下一站鷺江。The next
next station is Lujiang. 去往中山大学东校门、广东省社会福利服务中心、广州市第6中学的乘客，请准备。请为老人、孕妇、儿童、残疾人让座。请需要下车的乘客提前到达车门处，其他乘客主动礼让，往车厢中部靠拢。列车即将到达鹭江站。本次列车终点站为文化公园。本次列車終點站為文化公園。The destination of this train is Cultural Park. 下一站中大，下一站中大。The next station is Sun Yat-sen University. 去往中山大学卓越一体高考文化学校的乘客，请准备。如遇突发情况，请保持镇定。有需要时，请使用紧急求助按钮。听从工作人员指引，请勿擅自触动紧急开门装置。列车即将到达中大站。本次列車終點站為文化公園。本次列車終點站為文化公園。The destination of this train is Cultural Park. 下一站小港，下一站曉港。The next station is Xiaogang. 去往小港公园，广州市第97中学树华美术培训中心的乘客，请准备。本次列車終點站為文化公園。本次列車終點站為文化公園。The destination of this train is Cultural Park. 下一站昌港，可换乘2號線。下一站昌江，可換乘2號線。The next station is Chang'an. The interchange with Line 2. 去往廣州醫科大學附屬第2醫院、廣州美術學院、廣東省口腔醫院、廣州老年大學的乘客，請準備。本次列車終點站為文化公園。本次列車終點站為文化公園。The destination of this train is Cultural Park. 下一站寶港大道，下一站寶崗大道。The next station is 寶崗大道。去往珠江醫院的乘客，請準備。列車即將到達寶港大道站。本次列車終點站為文化公園。本次列車終點站為文化公園。The destination of this train is Cultural Park. 下一站沙園，可換乘廣佛線。下一站沙園，可換乘廣佛線。The next station is 沙園。The interchange with Guangfor Line. 去往廣州市第41中學凱德樂峰廣場的乘客，請準備。列車即將到達沙園站。本次列車終點站為文化公園。本次列車終點站為文化公園。The destination of this train is Cultural Park. 下一站鳳凰新村，下一站鳳凰新村。The next station is 鳳凰新村。去往工業大道北、海珠紅十字醫院、鳳凰創意產業園的乘客，請準備。列車即將到達鳳凰新村站。本次列車終點站為文化公園。本次列車終點站為文化公園。The destination of this train is Cultural Park. 下一站同福西，下一站同福西。The next station is 同福西。去往同福西路、洪德路的乘客，請準備。列車即將到達同福西站，請小心列車與站台之間的空隙。
下一站是本次列车的终点站文化公園，可換乘6號線。下一站係本次列車嘅終點站文化公園，可換乘6號線。The next station is Cultural Park, the terminal of this journey. The interchange with Line 6. 去往西堤2馬路、鎮安路、廣州文化公園的乘客，請準備，請全部乘客帶其行李物品在此站下車，歡迎再次乘坐廣州地鐵。列車即將到達文化公園站，請小心列車與站台之間的空隙。